同修梦见借给同修自行车，但车胎爆了，因为他想留在当地，所以去修理，要20元。后来做梦人父亲同意修理，就只要5元，感觉省钱了，很开心。现实中梦里的同修在求留在当地的事情，请师父解梦。留在当地的事情是吧？对。他做梦做到他什么自行车剩着什么钱啊？就是说他车胎爆了，然后要去修，本来是20元，后来就减到了只需要5元钱。那成功了。成功了。那还需要小房子吗？要。好的。那这个5元钱是代表？没什么，再补一补就可以了，再加紧一点，再念一点小房子就可以了。好，感恩师父。好了。